号称全球短片类影展最高额总奖金的 IM 两岸青年影展日前举办了第二届颁奖典礼，虽然碰上了疫情，不过收到来自全球华人大专学生作品比第一届来的还多，共计1376部，其中台湾青年导演的作品也传出了捷报好消息，分别抱回了最佳导演奖、新锐剧情短片还有优秀短片几个奖项。年轻导演一一走上红毯，第二届 IM 两岸青年影展20号在中国平潭举行颁奖典礼，台湾青年导演作品也传出好消息。钱如果是你拿的，就把手举起来；如果不是你拿的，就不干你的事。以反思刻板印象和标签化对青少年的影响作为主题，由台湾艺术大学高士文指导的好学生阿强荣获最佳导演奖。这次我的主角是两个素人小朋友，那他们都是第一次演戏，跟他们合作也相当愉快，希望有机会还可以跟他们继续以后在一些创作上面做合作。然后这次很高兴可以有这个平台提供两岸的创作者们做交流，那希望以后也可以常常就是跟两岸的创作者们有多一些交流，多一些互动。入围作品主创团队多美的杰。另外就读台湾艺术大学影音创作与数位媒体产业的陆生梁露露，以多线叙事和多重角色在多美的杰中展现台北多族群多元文化共存样貌，获得新锐剧情短片奖。我是从台湾艺术大学过来的，然后为了两岸青年影展，我隔离了25天加7天，真的是非常感谢各位评委能够给他肯定。我也以后会在更多的努力当中，让这个片子或者是让以后更多的剧作上能够成为更好、更成熟。这次两岸学生共有1376部作品报名，台湾有7部影片获奖。担任影展评审委员主席的知名导演王小帅也对影视环境做出这样的观察：第二届的选片质量甚至还要高于那个，它从普遍水平上高于第一届，但是也不是说第一届不好啊，这就说明就是我们这块的这个 IM 电影节这么办下去的话，它一定会受到各方面年轻导演的重视。导演王小帅也表示，虽然面临疫情冲击，不过这次影展报名的作品数量与质量却更胜以往，希望透过不断举办的两岸影展，让更多青年导演拍出自己的作品并坚持拍下去。记者综合报道。